现在是2月份，一个充满爱的节日。有伴侣的你们，此刻应该都已经准备好礼物了吧？花买好了，餐厅也订好了。还在单身的朋友们呢，就只好在家自己做个巧克力，烤点棉花糖吃一吃，也当做情人节限定的仪式感吧。有人会在情人节当天一觉醒来后，家里已经提前摆好了鲜花和礼物。也有人打开一个惊喜盒子，飞出来的都是一沓沓的现金，这谁看了不会羡慕嫉妒恨呢？还有人会收到一条心形项链，看起来很有爱，这种材质都是戴不了超过半年就开始氧化发黑。还是说收到这种丑萌的犀牛玩偶，当下你不好意思拒绝，拎回家后默默当垃圾处理掉了。所以现在的情人节对我们来说到底是什么呢？是你伴侣亲手做的一顿晚餐和烤几个爱心饼干，是精心准备的一整套礼物盒子，还是买20块以内的情人节马克杯、巧克力、饼干和小熊玩偶？他们只要贴上粉红标签，就自动变成了我爱你的证明。我爱你。那么这一期视频呢，我不是想扫大家的兴，更不是劝你不要送礼，也不要过节哦，只是想探讨一下，当情人节被高度商业化之后，礼物的价格就变成了衡量爱意的标准，而究竟会有多少礼物从买下来的那一刻起，就注定会被我们在未来中淘汰掉。每年一到这样的重大节日，我相信有很多人都在思来想去要送什么礼物。看了快1个小时的送礼攻略，收藏夹里放着一堆情人节送礼清单，到最后还是没决定好。送的太贵，那自己这个月的生活质量直接下滑；送的太便宜，就会担心对方在心里默默给你扣分。真是太让我失望了。要是送了手工礼物吧，也得看收礼的那一方会不会拿到手后转头就扔进了垃圾桶里。我们很想表达爱，想表达自己对于这段关系的重视程度，可是在挑选礼物的过程里却成了一种自我消耗。当情人节被高度商业化之后，表现出来的爱意方式就会变得单一、简单和粗暴，那么就只好通过价格来算了。比如你收到了礼物，是一眼看过去就知道是对方临时从网上买的，或者商场里随便挑的。可要是你收到了一份包装精美、价格昂贵的礼物，哪怕这个东西再不实用，单靠这个价格本身就已经足够让你感受到有诚意了。放眼看来，现在这样的生活节奏里，时间、陪伴、情绪能被照顾到，这些才是决定一段关系质量的标准。大家平时都很忙了，下班也很累，能不能好好吃一顿饭，能有30分钟时间坐下来好好聊个天，都要挤出来。更不用说能长期被另一半理解和耐心的回应每一句话，这些事情是没有价格标签，也没有办法一眼能让别人看到啊。你更不好拍照发出来证明说，哦，我的伴侣真的好好哦。所以相比之下，只要对方能把钱掏出来，就能一下子抵消掉你日常里所受到的委屈、缺少的陪伴、被敷衍带过的情绪、一次次被推迟的承诺，好像这些都可以在2月14号这天能彻底清零。你也会在心里告诉自己，算了算了，这一次啊我就不追究了。因此在情人节的这一天，至少有一份礼物摆在那儿，有个能摸得着的结果，让自己感受到起码有被认真对待的感觉。现在情人节送礼最大的问题是从一开始就被设定成用完就结束的东西。情人节卖的最好那一批东西都只能在2月份能用，什么粉色、红色、心形、刻着 love 的词语，这一旦过了2月14号，这些东西在你生活里存在感会瞬间归零。你不可能一年四季都用情人节马克杯来喝水，更不可能穿着一条带有 love 的 T 恤走出家门，还有看起来很
很有诚意的礼物篮子也是季节性垃圾的重灾区。首先一定有过量的零食，像是新型巧克力、彩色糖果、饼干，虽然是满满当当的，也许有些口味很普通，不是你喜欢，糖分爆表，吃不完放着又会过期，最后你不是扔掉就是勉强吃完。再来一定还会有香薰蜡烛，味道不是太甜就是太腻，点一次觉得还行，第二次就开始闻着头晕，最后的归宿都是放在抽屉最深处。然后是一些特殊的小物件，基本就是拿来凑数的，有便宜质感的发饰、手链、项链，这些戴不了几次就氧化或者坏掉。最经典的就是重复率极高的马克杯、唇膏、毛毯、袜子之类的，你也不是没有，是已经有太多了。再来看同一盒糖、一包巧克力，平时呢就是普通价，一到情人节他们全部身家上涨，就是外面多加了一个新型盒子，多了点粉色包装，就敢把溢价做出来。这里呢我就拿 Reese 巧克力作为例子，也让你更加清楚节日限定的溢价到底有多离谱。左边是普通款，有 10.5 盎司，卖5.99块，右边是情人节限定粉色爱心，有 9.6 盎司，卖5.29块。乍一看你可能会觉得粉色那包好像还便宜一点，对不对？但你仔细想想，它这哪是更便宜啊？情人节那包直接少了接近1盎司的巧克力，它是没有涨价，只是用了更可爱的包装卖给你更少的东西，然后你还会觉得自己买得很划算。蠢。那这两包 Reese 吃起来到底差在哪里呢？说真的，你吃到嘴里那一秒，谁在乎它是不是爱心的形状啊？再来看看另外一个巧克力，我不会念它的品牌，所以我把翻译打在这儿。Ghirardelli。左边是普通款，有 5.3 盎司，右边是情人节限定，有 4.1 盎司，同样都是6.99块，怎么情人节这包就缩减了 1.2 盎司，就好比爱情蒸发了一样。我这里只是用了巧克力作为最直观的例子，毕竟巧克力至少还能吃，但你想想，连巧克力这种东西都可以因为换了一个粉色包装就立刻少量又涨价，那其他能给商家带来最大利润的商品怎么能逃得过呢？商家就是吃准了大家在情人节这几天买东西不是来对比价格，而是哪些看起来更像是礼物包装可以直接送人的那种。如果说买礼物是体现心意，那么在这些情人节礼物篮子上，它是在帮你的心意给外包出去。现在呢是有人专门提供帮你设计、帮你打包、帮你邮寄的服务，我就索性在网上随便找了2个网站作为这次主题的参考。我大概看了一下这些礼物篮子里的物品，就是巧克力、一根蜡烛、一个杯子、一点零食，再加点纸屑和彩带。单买的话可能30-40美金就差不多了，一旦你将不需要动手的这件事情给外包出去，价格就能到60、70、100多，甚至会更高。就在我浏览这个网站时，我看到这款 True Fruit 的巧克力标价为11块，但这个在超市里只要花不到6块就能买到，所以你在这上面付的钱不只是东西的本身，还有别人替你动脑把事情做好的费用。这真的是只有被节日冲昏了头脑的人才会花这个冤枉钱。很多主流网站随便一搜，情人节礼物篮子最常见的价格就是50到99一档，100到199一档，在网上就是200到400，这价格写得跟套餐一样。这种商业模式就很清晰了，因为商品本身呢并不稀奇，我们到哪儿都可以买到。贵呢就是贵在这3件事情上。第一是节日限定的包装，让人更容易下单；第二是包装的很满很漂亮，让人觉得划算；第三是带打包带邮寄，让你把责任感给外包出去。你可以不用管对方喜不喜欢，因为你买到的是一个看起来不会出错的成品。我觉得最值得吐槽的点就在这里了，这种服务能存在，说明很多人其实不是缺礼物，是缺一种我想表现得很用心，但又不想花时间的解决方案。于是情人节就变成一条很完整的消费链，商家负责把粉色垃圾包装成节日品，服务商负责帮你把礼物包装成高端定制，最后你花钱买到的是一个不用承担送错的风险。
很多东西都是在2月14号那一天特别贵，像是鲜花、巧克力、套餐、各种礼物，价格几乎都比平时要贵许多。一旦到了第二天，价格又立马恢复原价，该打折打折，该清仓清仓。那问题来了，既然我们都知道第二天的价格会回到它的正常价值区间，那我们到底在14号这一天多花出去的钱是为了什么呢？情人节它成功把我们表达爱的这件事压缩成了一个非常具体的日期，因为提前购买就没有仪式感，延迟买早就没有意义，于是我们只能在有限的时间窗口内做出一堆的消费决定。就算我们打算提前准备礼物，也有很多价格早就已经提前半个月抬上去。我们对这种临时涨价的行为都只能默认接受，因为平时我们看到同样的东西突然涨价，第一反应一定是等等看，换一家店晚点再买。但是在情人节上就不一样了，这天的消费逻辑是你错过了这一次，今年就没有了。这样的浪费呢，不只是把东西用完就丢掉这么简单，尤其是在节日期间买礼物，我们会把消费标准降到最低。平时买东西我们想的都是能不能用得到，会不会很快就坏，这一到情人节了，这些想法通通都被抛到脑后。但凡纠结要不要买，都会被认为是你不解风情，是你没有节日仪式感。总之先把节日过了再说。结果你猜怎么着？东西是买得很爽，节日也过得不错，至于用完的这些小垃圾该怎么处理，都是留给以后要考虑的事情。从商家的角度来看，这是件乐此不疲的事情，而且大家都默认了情人节本来就应该要送礼物啊，要送这个，要送那个，送某些品牌的礼物，所以商家才能在短时间内疯狂生产、疯狂卖，我们在疯狂买，还会推出不同价位的礼物，有50到100，有100到200，还有200到300。你会发现每个价格区间都能给到你合适预算的礼物，就算你身上只有20或者是50，都能让你买到一份还不错的礼物。当一个节日需要覆盖这么多预算的人群，所以才会有源源不断的低成本、高数量的商品被制造出来。商家也只需要把节日氛围感快速做出来，材料上能省则省，自然也不会考虑到更多实用性的设计。说到这里，你要是真的喜欢粉色、红色，喜欢鲜花和心形元素的东西，平时可以穿可以买。你喜欢花，哪天路过花店就买一束回家，真的不需要非得等到情人节这一天去买。所有东西既少量还溢价，我们完全可以在一年里任何一天对自己好一点。浪漫呢，不一定要安排在最贵的那一天。好了，这个就是以上今天所有内容。我猜测有些人会对这期的主题抱有一些不同的想法，但是没关系，将你的想法放在评论区。如果你喜欢这期视频的话，不要忘记关注和点赞，是对我频道最大的鼓励，也让更多人看到我的视频，最后也是对小陈本人最大的支持。那我们下周视频再见吧，拜拜。